大风来了，凌晨3点，手机警报把我震醒，锁屏跳着橙色预警，瞬时风力13级。想起昨天和陈宇的视频通话，他举着手机对准窗外摇晃的行道树，笑得肩膀直颤。就这，朋友圈都在笑气象局小题大做，跟拍电影似的。我啃着薯片回，能有多严重？顶多吹落几片叶子。阳台的防盗网被吹得歪歪扭扭，工地铁皮板像纸片一样乱飞。邻居王阿姨砸门，举着晾衣杆喊：“快躲卫生间！”客厅的落地灯咣当一声，灯罩碎了一地，一道闪电划过，对面楼上的玻璃墙整块掉下来，翻着跟头往下砸。王阿姨一把拽住我，碎玻璃擦着头皮飞过去，在地板上蹦出火星子。厨房突然飘出股煤气味，她用晾衣杆撬开橱柜门，里面的燃气管道正在滋滋冒气。把冰箱推过来挡住窗户。王阿姨喊着。停电了，应急灯绿油油的，她从兜里掏出块巧克力塞给我。孩子，抓紧管道，这风不对劲。想起他儿子是消防员，下午还在业主群里发防风注意事项。当时我还跟陈宇说，搞得跟真的似的。风越来越大，冰箱被吹得慢慢滑动。王阿姨扑过去用身子顶住，后背的睡衣全被汗湿透了。头顶传来咔嚓声，天花板裂出蜘蛛网一样的缝，灰渣子直往下掉。突然听见砰的一声，不知道谁家阳台的护栏砸在了消防通道，吓得我腿都软了。外头的风像无数头野兽在嚎叫，混着玻璃碎裂、金属变形的声音。我掏出手机，陈宇最后一条消息停在1小时前。便利店全抢空了，早知道不该笑囤泡面的大爷。正看着，窗外又闪过一道闪电，楼下的大树被连根拔起，树冠砸在路灯上，灯泡噼里啪啦炸开，风灌进楼道尖笑着，楼梯跟着发出濒死的呻吟。每一次震颤都像在数着倒计时，而那道漏斗状的黑云正带着摧毁一切的呼啸，越来越近。